跟绝缘体之间呢，我们简单看一下就好啊。导体其实就是说呢，我们的电子如果可以在原子间自由移动的话呢，就把它称作是导体。比如说一般的金属一般的金属，什么金银铜铁之类的它都是所谓的一个导体。那绝缘体的话呢，就是说我们的电子无法自由的移动。那我的电子呢，无法在绝缘体里面自由的移动的话呢，我是不是就无法形成电流？我的电流就无法导通，那我当然呢就无法通电。那我的电呢，是不是就被隔绝掉了？对不对？所以绝缘体的意思呢是这样子，你们国中只要记到这个地方就可以了。那我刚才看到一下后面的重点，来，静电感应、感应起电、接触起电是这一个重点，好不好？而且这个地方呢，你们很容易搞混，因为你看一下他们的标题是不是都长得很像啊？静电感应、感应起电跟接触起电，是不是你一定会搞混？正常来讲，正常的国中生呢应该会搞混的，所以如果你搞混了呢，请不要害怕，代表你是正常的。可以吗？那我要帮大家呢当个不正常的国中生，帮你们呢把它全部搞懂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第一个来看静电感应。这个地方的图呢，我强烈要求你自己在笔记上画一次。你要自己画，你才有感觉。你用看的，你都不知道在干什么的。讲义上的图呢，虽然老师画的图跟讲义上的图呢可能也差不多。但是你一定要自己画过，才会有感觉，好不好？那所谓的静电感应是什么呢？就是说，我这边如果有一块所谓的电中性的导体，好，那既然说了电中性的精神是什么啊？是里面就没有电，也没有正电，也没有负电，所以电中性，对不对？错。而是怎么样？平衡。正电跟负电的电量怎样？相等电量一样，正负电的数目一样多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样子来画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这样子画。我们说假设呢，这边有正电，以及呢负电。我们做这样的一个示意，好，所以现在的确三正对三负，现在叫做电中性。但是如果呢，我现在呢旁边有一根棒子，有一个带电棒，来靠近。那我这样跟讲义画一样的，你这样看起来你才习惯。它在正电。好，那我问你，这个带电棒靠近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你看嘛，正负会相吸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直接做动作咯，你会发现呢，负都会被往这个地方给怎么样？给吸过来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它们最后都会排列在哪里？我们的负电最后就会排在怎样？边边这个地方，可以接受吗？可以接受吗？因为负电是怎样？电子嘛，电子不是可以在导体啊，都可以在导体间自由的移动啊。所以你看有一个正电来吸它，它是会被吸过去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样正负相吸，正就会相。是，所以正电就会往这边跑嘛，对不对？ Yes。对，就完蛋了。正电不会动。小心，正电会不会动？我说正电要干嘛？正电是不是就给我立正站好，不要动？对不对？为什么？正电是哪里来的？质子来的，质子在原子核里面，它可以随便乱动吗？不行嘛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动的人呢是负电，所以呢，我这个稍稍的把它插一半，好不好？就知道呢。他们已经被抓到左边那一区了，已经不在原本的位置上了，可以吗？好，那即便是这样，负电被吸过去，正电没有动，虽然正电没有动，只有负电动，但是我还是仍然说，这就是一个所谓正负电荷分离的过程，了解吗 ？OK， 所以呢，我们静电感应最重要的精神就是什么？正负电分离。这一句话非常重要，这是它的最重要的意义。
分离之后，请问你，我会因此就让它变成什么？带正电或带负电吗？不会。它其实还是整体而言还是怎么样？还是电中性嘛？为什么？我只是这3个人跑到左边去啦，然后呢，我正电还是3个啊，是不是还是电中性？是，好不好 ？OK， 所以呢，静电感应的精神是这样子，接受一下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来看一下讲义的内容，讲义的内容。来，静电感应观念六下面有一个空格，有没有？正负电分离的现象就叫做静电感应，请你帮我写静电感应，帮我写。好，第二个，原子核的正电荷其实不会移动的。受吸引或排斥而移动的只有谁？帮我写自由电子，自由电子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么呢，来，我们看到第4点，正负电量是会相等的，而且同时产生，这当然对，因为我们原本就是一块电路系的导体，好不好？好，第5个，带电体远离后恢复电中性，来，这一句话，请老师说明一下啊。这句话其实呢，它这么说是用一个比较狭义比较小范围的一个判断。它如果说它只讨论最左边这一个区间的话，左边这个区间是不是带负电？然后呢，右边这个范围呢是比较偏正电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其实如果看整体的话，它其实还是怎么样？还是电中性你只要有这个观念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再来。带电体的电量并没有增减，当然了，请问你，我的电荷有没有进出？没有，并没有嘛，我只是把它里面的电荷怎么样分离掉、分开来而已，一人占一边这样子而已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第8点打个星号，它只把正负电分离，无法创造电，所以呢，静电感应它最后其实是带电。可以吗 ？Understand? Yes. 好，非常好。好，所以这是静电感应的说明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打铁趁热，赶快进入。好，等一下，我不要那么急，我给你30秒，稍微看一下，吸收一下，因为这地方我要是冲太快的话，就会把它毁掉。所以我给你30秒，你把静电感应的内容呢，稍微的看一下，吸收一下。它那个低调一点，好不好？你们一边看老师先画图，你们一边比我还画图。好，准备完毕。你们应该呢也吸收的差不多了，那我们就可以来进入下一个。
感应起电。那其实我们这些东西啊，我就说过了，这些东西呢，其实都是我们呢东方人发明的，我们都是把它翻译过来。那我们在翻译的时候取名词呢，也都有做过思考，所以我们的中文呢，其实是有趣的。先看这两个字，如果你看到这两个字，你会觉得我们最后应该要带电还是不带电？带电，都起电了嘛，对不对？都起火了，就是怎样？都烧起来了嘛。都起电了，就是怎么样？都电起来了嘛，都带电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最后是会带电。这个是你要先知道的一个第一步。所以简单的说，我就是让一个原本电中心不带电的导体呢，最后变成带电的，带正电或带负电的，一个带电的一个过程是如何来操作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首先一开始呢，我们一开始先有一个一样电中心的导体。那我这样子那你说电中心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一样，我里面假设这样两个正。原本是两个正两个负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那接着呢，我如果把一个带电棒拿过来，这个带负电，这个带电棒拿过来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呢，来，这个地方带正电，这个地方带正电，好。然后原本这边是带负，好，来看这里。那接着呢，你看，如果是一个负电棒带过来的话，负会相什么？相斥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负呢，会不会怎样？排斥到另外一边来，对不对？所以右边会变很多负。然后原本左边这个负是怎么样的呢？把它擦一半，代表它会跑到右边去，可以吗？好，那如果发生这个事情之后呢，我的手过来了，我的手来跟我的这个球呢 touch 一下，它会发生什么事情？有点高。好，来，注意看哦。好，那这颗球呢，一样的，红色的正电能不能动？不行嘛，对不对？然而呢，我原本的负电是在这边，我在第二个图的时候，我的负电池被挤到另外一边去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其实我在第二个图是在做什么事情，你知道吗？它其实在做正负电分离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第二张图呢，请你帮老师写，第二张图在做静电感应，写起来就好。第二张图它其实就在做静电感应。好不好？所以这个是第一个方法。问你静电感应出现在哪一张图？会有几个考法，待会都会跟你讲。好，这是第二个方法。好，那么我用的负电呢被挤到另外一边去，可是它有没有其他路可以走？没有。当我的手出现，是不是解救了它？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看，哎呀，我一直被排挤，一直被挤，好难过。然后这边有一个手，是不是多一条路可以让它逃跑？所以我的负电就会怎么样？顺着手跑走，顺着手跑走，可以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有一个人一直在排斥你嘛。但是这边有一条路可以走吗？你是不是继续被排斥过去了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可以接受吗？可以哈。好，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，最后我这一颗球里面的正电一定会比较多，负电就会相对的怎么样？对，不可能就只剩一个负电的，好不好？有些呢，有部分已经跑走了哦。我画一个示例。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那我是这样子的话，请问你，我最后这一颗球呢，我把这个带电棒再移开之后，我最后这颗球呢，它呈现出来的电系是带正电还是带负电？是不是就应该带正电？可以吗？所以你看，我原本的一个电中心的导体，最后呢变成一个带正电的一个带电体，这个过程就叫做呢一个起电的过程。然后这个起电呢是透过感应的。透过感应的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先透过静电感应让正负电又分离，让它最后起电，最后把它叫做感应起电。所以呢，这感应两个字圈起来，这感应是这个意思，是由静电感应来的，好不好？是由静电感应来的。好，先让我画一下。
会再换。我大概把这个带电棒带正电，还有机会再提。怎么样？那个负电跟那手。对啊。这个负电会啊，你觉得刚好？你觉得正电会吗？刚不是在强调吗？那手会带什么电？啊？手会带什么电？手会带什么电？手会手基本上我们的身上，原则上是电中性的，原则上是电中性的。只是说呢，我们人体其实也是一个导体，对不对？那电荷可不可以走？可以走啊，所以我走过来的时候呢，这个负电就会发现，这边有条路可以走，反正这个人在排斥我，那我刚才走了好了，就走掉了，你懂不懂？那其实走掉是走到哪里去？人体。然后其实呢，最后呢，我们手是常常去接触其他地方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它其实我们这样随便碰、随便碰、随便碰，其实都有可能有电荷之间的转，不然你有时候是摸到一个东西会触电，对不对？那就是瞬间的电荷转移量太大，大到能让你有感，知道吗 ？OK， 所以你先画，先吸收一下，我待会呢还有第二遍要讲，但是这个空档呢，我要先画一下下一个。接触起电的图，好不好？这三个一定要包在一起讲。接触起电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先不要帮我画这边的，先把这边先想清楚，好不好？我给你时间吸收。我用第四张图做的负电。什么？第四张图做的负电。什么第四张？第四个图啊。它都倒掉啦。啊？就倒掉了。你手去接触是？这样第四张还有一个，因为你是手第四张。怎样？这个？对啊，还有一个。对，我就是跟你讲，我们所谓带正电，我这个导体带正电，意思是它完全没有负电吗？只是它带的正电比较多，负电比较少。这个好不好？这是在强调的吗 ？OK， 所以我手接触呢，的确有些负电会跑走，可是会不会跑到一个都不剩？不见得啊，通常也不会啊，好不好？懂意思吗 ？OK， 好，你赶快想一下哦。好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吗？我要动手脚了。等一下，帮我画一下。好，我给你时间，再给你30秒，快点。可能要3分钟。我画个图1分钟就画完了，你要画3分钟。我在黑板上都画完了，你还要3分钟。好。我昨天看到那个。看到火神把那个谁干掉，把清风干掉了。火神。清风。对啊。蛮精彩的。对。我还好，就是特地类型的就会有兴趣。我看的没有很多了。我大概看的就几个而已。啊？不要问这些有的没的。现在身份不方便回答，好不好？
高了哦。还跟你聊天啊，聊我这个啊，你知道，这样我很困扰，好不好？现在在录影，那就是有嘛。我在录影，在录影。热起来。什么？没有啊？哎，好，来，我要讲喽。快点，好了没有啊？啊，快点。差不多了吧？来，赶快，快没时间了。来，最近这边我这边要改了。来，这个地方你要小心哦。你有发现，我如果是感应起电的，我过来的人是负电，最后就变成什么？那相对的，如果我这样改，我过来的人如果变正电，我先预测一下，最后应该要变负电。我们来，好，我们先预测这个结果，然后我们来检查一下是不是真的会变这样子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来做一下修改哦。来，我是这样改，但是你是要重画一个图的哦，我先讲清楚哦。来，所以看，如果现在正电来了，对不对 ？Yes。这地方会怎么变？我一样正电不会动嘛，可是谁会被吸过去？我负电是不是都被跑到这里来了？对，是不是？啊，然后呢，我的手，我这边就负电的啊，我负电本来就被吸到这边来了。然后呢，请问你我的手上面有没有电？没有电。没有电。手有电。手有电啊，你说就算是电中心好了，它也有电啊，只是我的正电负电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手过来之后呢，我手上面的负电，所以发现，哎，有人在吸我哎，那是真的对不起，有人在吸我哎，所以我手上的负电就会这样，就会跑进来了，听懂没有？听懂没有？所以我最后里面的负电就会变得比较怎么样？多，比较多了。最后带负电。所以最后带，哎，对不对？懂不懂？好不好？所以不建议你画。我建议你感觉没什么差，还是多在。我建议你画。你这个整个理论跟流程是一样的啊，只是说它会有这两种情况。你不画的话，你不小心你就会觉得啊，这个怎么没看过？懂我意思吗？所以我建议你画。多花个1分钟，你学的可以更完整，而不何乐而不为呢？好不好？再给你1分钟，你赶快。好，换接触体验。好，我再给你30秒，你再画个大概。没有画完的，你就回去看影片，再跟人家看，花时间来不及，好不好？好。然后我再给你10秒钟，大概写一下，就说哦，这个地方要看影片去画，再画一个。所以你刚刚讲的就是，好，我刚刚讲的就是感应起电啊。我讲再讲一个关键期啊，感应起电啊。好，感应起电那个有空格有没有？利用什么？利用静电感应，正负第2分。好，这个写一下，没有。好，再10秒哦。有。好。说的是3秒。没有。没关系，我这把不会再擦了，好不好？还没擦完的话呢，你要下次不要直接。来，先看到接触起电这个地方。来，一样的，接触起电这名称都已经帮大家取好了，对不对？它最后会怎么样？起电嘛，所以它肯定最后会怎么样？带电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这地方我们来做一个说明哦，来修改一下。我感觉这边写带电，对不对？帮我加一个字好不好？带异电。2电。那我们有一个默契，这个带异电的意思就是说，跟你过来的带电体会带异电，懂不懂意思？哦，你要知道我写带异电的意思是什么，好不好？那我跟你讲，接触起电就是带红电，正电。带红。那就是带红电。啊，什么意思？我们来看一下。来，一样的，我原本一个电动器的导体球摆在这个地方，两正两负做一个示意，然后有一个带电棒过来了，带电棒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假设带电棒上面带正电。
要动。复电，复电是这样子。好，那么接着呢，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来，会发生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请问你，我现在在这个着体棒跟这个球接触了，对不对？代表我的复电有没有路可以在另外走掉？我的复电是不是就有发现另外一条路可以走，对不对？哇，好多人吸我，好多人喜欢我，我要跟他私奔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复电会怎么样？复电就这样跑过来，复电就这样跑过来 ，OK。所以最后呢会发生一件事情。最后不用你特别的去动，你会发现这颗球会自动跟你排斥开来，这颗球会自动跟你排斥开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的负电都跑到你这边了嘛，所以我这颗球里面呢变成正电比较多，负电比较少，呈现出来的是不是一个正电的一个现象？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好，那你这边正电棒，那你这边自由带正电，那当然会怎么样？相似。好不好？所以这边就有一个跑跑问你，请问你在此时，他们会相似还是相似？相似。你现在知道你考试的时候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好，记得最好，好不好？所以最后呢，我再把我的正电棒移开，所以我最后的这个电，带电呢，电性就应该是什么正？你看是不是带供电？有没有？所以你就想接触其实就是干嘛？我要跟你同化，我跟你接触就要让怎么样？我这样摸一下，你就变成我的子弟兵了，你懂吗？就是摸一下，你就被我催眠了，哦，从此你要对我效力，哦，所以一接触，正电棒过来就带正电，对不对？这样可以吗？好不好？好，不要急的话，我打铁趁热继续讲。那如果呢？来，我们是第二组图喽。你看，如果我是负电棒来嘞。相反，对啊，我们来检查一下好不好？没有画到没关系哈，没有画到没关系。上网看影片。如果是负电棒，来看看会怎么样好不好？来，看一下哦。如果是负电棒这样子，touch 会发生什么事情？老师，那这些负电被挤到另外一边去啊？对啊，被挤到另外一边去啊。但是同时的，其实对这边负电棒上面的负电而言，它是看到什么？哇，这边有正杯，正杯，哦，正电啊，所以他们会干嘛？是不是觉得正电就会怎么样？跑过来，所以我这里面的带的负电就会变得怎么样？就会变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这负电就变多。那当然，这个带电棒我们说的是负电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现在是不是还是相似 ？Yes。是不是还是相似？对不对？所以你在接触起电的时候，此时呢一定会有一个相似的情况发生。哦，前面都没有 ，OK， 可以吗？哦，前面都没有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呢，如此一来，我最后的带电应该就会变成什么电？负电。就变成负电。这流程可不可以接受？可以哦，好不好？好。那老师要再提醒一下，其实呢，我们在感应起电有一个地方你要特别注意，这个过程其实叫相吸，它在这里会相吸，可以不可以？因为这边在正嘛，它这边整个带负嘛，所以会有相吸的一个作用。但这地方其实呢，你也不用背，题目一定会给你图，你只要懂得由图去做判断就好了。我要教给你的是判断能力，不是叫你死记东西，了解吗？OK， 好，还没完。这地方 OK 之后呢，我要提醒一下，考试会怎么出？来注意，第一个基本考法流程，甲乙丙丁戊己，它会随便编号，甲乙丙丁戊己，请你把呢感应起电的顺序排列出来。这是第一种考法，听好了。第二种考法，直接把图都给你。问你，请问 A 甲乙丙丁戊哪一个图发生了正负电分离？有没有看到？第三个，给你这个图，请问你电荷流动情形是进来的还是出去？方向是怎么样？这里会有。
练电心一体，就这样子而已，可以吗？好，好，那我们4之1就到这边结束喽。